南京是一座与水结缘的城市，位于苏皖交界的石臼湖具有灌溉、蓄洪、养殖等多种功能。湖区物产丰富，其中以银鱼、螃蟹等最为出名。南京也是长江进入江苏的第一站，在江北新区26公里长的滨江步道边，春色一现。2019年开始，当地落实长江大保护举措，开展长江沿线生态环境提升工程。如今，这里已经从乱江滩变身市民休闲健身的好去处。在距离南京市区10多公里的浦口珍珠泉，山水雾影幻化为人间仙境，游离之间展现出早春画卷。近千株梅花布满山头，袅袅清晨里，微微晨雾让梅花半岛楚楚动人。在无锡太湖之畔的源头渚，早莺们纷纷含羞待放。源头渚景区种植樱花3万余株树，面积达65万平方米，不同品种的樱花陆续盛开，让观赏期有了极大的延长。鸟儿们也闻到了春天的气息。在凌云港海州湾的沿海湿地，反嘴鹬们在水面驻足栖息，在空中振翅飞翔。盐城大纵湖国家湿地公园，数万只野生候鸟享受和煦的春光。近年来，当地累计投入4.2亿元退渔还湖，形成了水鸟鱼共存的良性生态循环系统。烟波清远，水木明色。江苏扬州的北湖湿地，水域蜿蜒交错，岛屿散布其中，鸥鹭翔集，野趣盎然。当地通过系统的湿地修复工程，打造出这一片独特的清水廊道和生态屏障。春天有自己的颜色，也有自己的味道。烟花三月，江南春雨自带萌发的灵气，毛盖水榭，碧波荡漾，绿荫环绕。在这里，春景可流连，春芳更可品。春回大地，广袤的土地上绿意盎然，小麦也进入田间管理关键期。智慧农机成为乡村新的亮丽风景。四洪县今年小麦种植面积140余万亩，已经实现了农作物生产全程机械化。在徐州云龙湖畔，延绵10里的杏花林如羊雪一般热烈而深沉。苏东坡曾写下“云龙山下是春衣，放鹤亭前送落晖。一色杏花30里。”新郎君去马如飞。宿迁沭阳陇集镇的千亩海棠园，伴着春的脚步，各色海棠竞相开放，呈现出一年中最绰约的动人景象。春风紧，梅瓣轻，姹紫嫣红的色彩也将镇江聚荣堂林村装扮得多姿多彩。点点鸿雁镶嵌在乡村大地上，朵朵梅花沐浴着春天的暖阳，漫步在梅园内，淡淡的清香扑鼻而来，微风拂过，浓浓的春意洒满人间。